王友世尚在。其实近来反对派的民主运动离不开一个水字，欲求民主先要散水。日前有一位声言救港而力推揽炒，口讲无谓却担忧安全的民主斗士，自巴怀着赎罪的心情，慢罗冠聪背部离开香港，挥一挥衣袖，不带走一位手足，再别故城，洋洋千字书法乡愁，吹响国际线的号角，文末四字大家珍重，身陷监狱的手足见之必然有感。你走我踎，昔日的见字饮水变为见字散水，再赴兄弟爬山一重新意啊！既已散水，继续吹水。诸位少壮的民主斗士，素来奉美爹为宗，美大首领的以 Twitter 自觉闻名，上行下效，国际线自然在网上牵战啦。荧幕之后，键盘之上，十指飞快游走，无远佛界嚟个水淹七军，有杀错冇放过，牵连主旨，大言炎炎鼓吹话要杯葛花木兰，可怜美帝乐园躺着中枪，或者少赚 N 个亿啊！曾经话过维护美企利益的大首领，见香港的手足反了反了，十一月大限之前，又唔知要在背后怒喷几多口水啦！你有吹水，我有泼水，三排一半，民主大队一分为二，十二门徒落水着草被囚，五位手足水路犬台中庙，堪称洗头艇之难。又恨尚有泛民为泼水奋斗，大兴民调继续登顶，一句坚守议会，成就奇行总黄碧云驳斥猪队友的奇文，化人血为财水，差价交换高招也。仲有民主路上鬼影多罗罗，人人都是捉鬼天师，一被人标签投胎路就难行了。奈何桥已断，涉水渡忙村，来到这里水都抽够了，一鞠躬再鞠躬三鞠躬，反对派安心上路了。